零成本解决特斯拉的异响。今天有个车友上门处理异响，他这个仪表台的异响困扰他挺久的，然后我把它拆掉了。他是一个有雷雕氛围灯的一个车友，现在他整个仪表台都拆掉了。然后我们看卡扣的话是没有任何的区别，卡扣没有掉落的这个问题。然后这一条是他拆下来的雷雕氛围灯的面板。可能是雷雕氛围灯的这个线束碰撞这里造成的这一个声音。我们先把这里贴上，我就不贴灯带了，就直接贴这个底座。这样是没有声音的。这里线束缠绕的这个地方，然后这一根线束我这里贴了一条，底下这里再交叉的贴一条，然后这里再贴一条，这样的话就没有声音了。然后车友说的细沙声可能就是这里出来的，这个电线跟这一个卡扣一样的地方这里出来的。我听了一下也是有类似于细沙的声音。然后发现它这个尖角这里有点这个磨损的这个样子，就是撞击的有点发白了。然后我们把这个剪短一点点。然后现在每个卡扣都已经这样子削短了，我们再给它加工一下。这个就是处理完的样子了。我们再把这个卡扣这里是再包上一层。这个车友就处理好异响，美滋滋的回去了。